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在中国北京圆满落幕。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开幕式上表示，中国将加大一带一路建设资金支持，向丝路基金新增资金1000亿人民币。海外华人华侨均表示，一带一路架起了东西方合作的桥梁，它逐渐从理论转化为行动，从愿望转化为现实，为中国乃至周边国家和地区的经济繁荣注入新的活力。一带一路是一条和平之路、繁荣之路、开放之路、创新之路以及文明之路，请听他们的心声。是中国是今年最大的一件事情，一带一路现在做得很成功在那里，目前已经从这个中国大陆有21个城市，然后沿途有26个国家都和一带一路接上了线，所以现在从中国大陆，不管是你从北京、上海开到德国，你所需要的运时间只有海运的1/3，而且这么几年，从2014年开始到现在，已经有整整的，已经现有这个快到7000-8000部的这个火车啊，每天走的，所以这一带一路是非常非常的成功，非常成功。而且从这里面从此使得中国的大西部以及最重要是很多国家，像那个中亚那些国家，它以前是没有发展的啊，现在都变成接着一带一路它变成对有了发展，所以这点我觉得是非常重要。我们中国做了一些对整个这个所谓我们讲的世界岛的话啊，就是整个亚非欧这3个世界岛现在变成全世界最大的一个地方啊，以后的发展也是指日可待。这是在一个国际社会都在期望着一个新的国际局势，改变过去的国际的弱肉强食的行为方针之下的一个重要的会议。从过去4年以来，可以看到，中国透过他自己的实力跟他的和平的意愿，提出了这个和平发展、互利共赢的政策。那么这一带一路呢，就代表了中国把这些理念变成一个现实的一个具体的做法。那么从开始的时候受到广泛的质疑，到今天得到世界各个大许多国家的普遍的支持，那么就代表了中国在将来的世界的局势方面的这个的主导力跟领导力的一个提升。我想这是一个将来会改变21世纪世界进程的一个伟大的一个历史事件。